沉默许久，直到于途不得不进实验室了，微信也依然没有回答。同事们陆陆续续从于途旁边经过，进去又出来取资料的老周回来时，奇怪地看了他好几眼，于博今天怎么磨磨蹭蹭的，快点儿！再看一眼黑黑的屏幕，于途锁上柜子，被老周揽着肩膀进去了。第二遍还没听完，场记小姐姐已经在喊金晶了，扔下手机跑过去，导演正说，对对，就是这个光，快，金晶，争取一遍过。乔依依小姐今天辜负了她的名号，三遍都 NG。 导演从监视器边回过头，金晶啊，这段的情绪还是不对，眼神里没有苍凉感，师父抛弃了你，师兄背叛了你，你要感到孤独啊，前路无依无事，你自己看看你这眼神，这什么鬼，一定是阳光的角度拐错了，达不到大导的要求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乔依依小姐被训得灰头土脸，拖着步子往房车走，一离开导演的视线，脚步立刻轻快起来。背叛、抛弃、孤独，这都是什么鬼？今天这场拍不了了，时间过了。晶晶，给什么剧本啊？还有你的笔记本，你在酝酿酝酿情绪。不要，导演说了，今天拍不了了。始作俑者毫不心虚地强调，重复引用大导的话，但是一点没传达出那咬牙切齿的情绪。他扑到沙发上去抓手机，没有小红点，他小心地把音频文件放出一点声音，就是小猪听得见但是听不清的程度，听完再听一遍。房车里安静下来，乔晶晶握着手机，眼睛亮亮的，轻轻咬着嘴唇，纤细的手指从古装戏服的宽袖里伸出来，点开文件名的位置，很郑重很郑重地改了个名字，然后点开微信发了出去。于途给乔晶晶的情书 1.mp4。 于途出来的时候已经一点多了，大梦催着他，快点快点，食堂要没饭了。你先去吧。于途掏柜子钥匙的速度慢得像树懒，等柜子打开了，一群饿狼已经跑出楼去。屏幕是黑的，于途握着手机有点恍惚地往外走，阳光晃到他脸上，手指按在激活键上，半天按不下去。张院士和158所的胡所长从食堂出来，一边走一边说着什么，于途擦肩过去，没看见他们。两个人对视一眼，小鱼，哦，老师，胡所，最近太累了吧，你不要这么拼，身体是本钱啊。说这话的是胡所，怎么这样子，下午回去睡一觉，晚上再来。这是老师，那我回去歇一会儿，晚上来。于途确实有点撑不住了，困疲惫，手里的手机好像是烫的，他觉得太阳穴突突的跳。走回大院一角的宿舍楼，于途进屋就把自己扔在床上，手机被他攥得有了汗渍，屏幕还是黑的。这一回他按了激活键，微信小红点上的数字是6。他打开图标，眼睛里只看到最开头的那个名字，乔晶晶2。不知道是手抖还是太困了眼花，于途好几下才把页面按开，信息有两条。10:29，于途给乔晶晶的情书 1.mp4。12:17，乔晶晶给于途的情书 1.mp4。打开声音的第一秒，他就听懂了，这还是那个混剪的音频，只不过变成了男生做主音，女生做和声，就像大海和浪花，不到5分钟的音频。没听完，于途已经睡着了。于途是饿醒的，时钟显示着6:20，他一动，手机从身上滑到床上，拿起来看，电已经耗尽了。他坐起来清醒了几秒钟，确认自己没做梦，伸手到桌上翻翻，充电宝也是空的，他把手机充上电，拿衣服去洗澡，从浴室出来时，已经又是那个关在拿来调侃的八院之光的样子。即使是速充，手机的电量也还是可怜的一小半。于途一边开机一边锁门出去，走在甬道上的时候，图标已经显示全了，没有他的新微信。不知道是不是又在吊着，于途想着就皱了眉，发出去的字句却是温和安详，吃晚饭了吗？早吃完了，晚饭得在6点之前吃。这句话回来有点慢，于途正在啃鸡腿，不由得停了一下，为什么？有助于保持身材呀。哦，继续吃，和他的鸡腿没关系。一顿饭间砸着闲闲的聊天，
鱼图比往常吃得慢，棺材又晃晃悠悠地过来。老鱼呀，大家其实都很奇怪，棺材一直固执地把个小白羊般的帅哥叫得老啊老的。棺材自己说，叫什么不是在叫他呀。大梦说，是为了区别院办的那位大姐。小胡说，这样显得信任。鱼图说，他就是嫉妒。老鱼呀，你最近确实不大对劲，有什么心事跟兄弟说说，三个臭皮匠还顶诸葛亮呢，咱俩顶三个诸葛亮吧。鱼图慢了半拍才接上话，没事，就是高强度乘以长时间了，系数有点大。顿一顿又接了半句，买房子一个多月了，我就进去待了10分钟。棺材拍拍他肩膀，回头我让你嫂子去看看，帮你拾掇拾掇，你也算在大上海有产的阶级了，可喜可贺。没事儿，也没想大动，老董住了没2年。对了，你那个轨道建模，我觉得还可以考虑一下太阳风的影响，虽然概率不大。进了实验室，于图才发现自己已经跟关在一块把手机锁了，他转头就往外走，我忘了个东西。你忘了啥？你走时什么也没带呀。于图虫又拿出手机，看见他刚刚换上的新头像，一只耳朵豁牙都很夸张的兔子。他低头笑起来，手指摩挲着那个头像，想一想发了句语音，那每天都有上万人来读，可没法反悔。乔晶晶的剧组准备转场了，中间可以休息4天，他有点犹豫，回不回去呢？从这里回上海要1天，从上海到沙漠还得1天，中间最多待2天3晚，跟市郊游似的，他已经够累的了，有点游不动。可是会能见到他吧，至少早晨应该可以。那就回去。实在对这位先生的工作强度不太有信心，晶晶索性没吭声，管他是惊喜还是惊吓呢，惊就好吧。飞机在暮色里落地的时候，他正在数，从那天到现在21天了，从山顶的匆匆一面到现在快3个月了，从再往前，高考之后人群中远远望见他一眼的分别有7年0.5个月。那时候他何曾想过这样的重逢呢，这样带着凉意的甜就像冰淇淋。于同学，我回来了。于图从实验室出来时是差1:12，还算早。他抬头看看月亮，圆的犯规，应该是阴历的16吧。可怜的手机又 game over 了，于图下定决心换的大电池的。回到宿舍还是插上充电就去洗澡，出来刚好能勉强开机，擦着头发坐在床边，一条信息从开机画面背后弹出来，于同学，我回来了。于图跳起来按住语音电话钮，又恋恋地松开了，0:20，应该睡了吧。他向来挺直的肩背有点垮，坐回床上，手指无意识地转了几圈，还是发了信息，晶晶睡了吗？还没。你在哪里？我现在来。停了2秒，发过来一张地图，有点远啊，等我。于图边往院门跑边穿大衣，11月的夜里已经很冷，在大门口等车的时候，门卫几次探出头来看，问他是不是有什么事，于图努力维持着平静，没事，接个人。订的车终于来了，司机看着一脸严肃的高大男子，多少有点干站，看着他回头跟门卫打招呼才长长出了口气，看来是国家的人。车子在深夜的高架桥上飞奔，于图觉得还能再快点，手机已经又没电了，可是在脑子里他精确算着还有20分钟、15分钟、5分钟。黑色的车子滑进世贸一号院大门雅致又明亮的灯光区域，于图下了车，一眼就看见门内阴影里那个纤细高挑的身影，帽子底下是双又大又明亮的眼睛。于图不由得抬头看了一眼月亮，真远啊。业主出来接人，门卫自然不会多事，于图挤不进了大门，伸手准确地抓住了晶晶的手，抓得有点紧，他的手修长温热，他的手微凉。什么话也没说，两个人很快地向里走，影子划过一颗颗路灯下的树影，进了最深处的一栋。进了电梯，晶晶动动右手，于图没松开，他只好伸左手按了密码0278，这是今天回来刚刚改的，他再也不会忘记。两个人在电梯里继续沉默着，直到停在28层，晶晶在晃晃右手，于图还是没有松。指纹啦，他的声音娇娇地撑着，哦，
他松开他，有点尴尬地退了小半步。门开了，璀璨的灯光泄出来，两个人的影子拖在门口。金晶拉了于途一把，门关上了。门口安静的空间里，于途望着眼前的姑娘，额头上的头发毛茸茸的，眼睛特别特别亮，他胸腔烫得发疼，把她紧紧拥进了怀里。